新生船长正要扬帆起航，却撞到了 M 杯高胜率追捕，看看在决策失误的情况下如何挽救对局。新生船长的高光表现接连不断，那就看这把对局如何运营。这把马戏团主播出身在马戏团门口玩的矿工，监管出身中场木马那里开鹰眼，回头直接转进马戏团，告诉队友监管是李温。中场的话看他动向是往废墟那边靠，这边跟队友报个信息，让废墟包括大门那边注意一下。水鬼在大门，船长在废墟中间。水鬼有视野，李温往废墟中间排人，叫船长小心一下。水鬼拉点木屋，船长拉到废墟关键板，拉开身位。这里丢失视野，往回修机，没想到李温还在中间。那船长这边被吸，正常开溜。那这边就沉浸式欣赏一下船长的操作吧。李温吸满飞天，船长开船回拉上船，李温打不到，船长直接拉船，接着回废墟。马戏团是矿工，进马戏团毁掉修机进度，再回废墟。这个拉点思路很好，不会干扰到队友修机。这里正常开溜，船长接着顶住压力，李温接着吸，这边来回接着绕，等李温吸满飞天。这李温选择一个低飞打船长，船长捏鹈鹕掠海，这里英雄过招，点到为止，盖板接着回废墟。李温这里选择接着追船长回废墟，进废墟盖板，李温踩板，船长拉身位，往废墟关键板靠，李温身位拉近，这边接着吸。这里李温飞天，李温这边又一个低飞，船长借障碍直接一个扭头，没反应过来，再次砸歪。这里接着进废墟，那这个身位已经拉得很近了，想蛋黄不卡转角躲一刀，结果没躲掉，可惜，但是问题不大。这个点船长可以直接进马戏团了，因为马戏团2楼机子已经好了。这里直接进马戏团，李温紧跟身后，这里被吸顺势下板，防反绕往马戏团2楼下面走。这边看到李温进来，到这里的话监管视野消失，注意反绕，也让外边的队友注意换追。船长这里卡了一个皇帝的新衣，这里没有心跳了，那船长往这边走，看见监管不在的话，中场驯兽就给到提供视野的作用。中场这里可以看到小门机子被矿工亮了，那这里小门机子一亮，就看到监管直接往小门靠，那我们矿工就选择一个进柜，防止李温抬到也没事。到这里机子就剩1台半，抬到就正常开溜。很显然李温发现不对劲，选择直接管机子。这边看到李温飞天要干扰这个驯兽，好滚动直接断了李温的砸，我的代码在你之上。这边因为李温视野内只有驯兽，只能跟过来木屋，直接进板，盖板必吃隔板刀，看监管弹刀，果断回头砸。这里接着吸，就在木屋待着，不要往外转，没滚动出去也是吃刀。李温踩板飞天，提醒队友小心。这里没视野，驯兽贴高墙，驯兽在李温的视野内，受限不好砸。看到影子，李温心落下来，驯兽 CD 好滚动拉身位，接着吸，吸完之后这里接着绕，卡高墙让李温不好飞，同时提醒队友小心偷袭。到这里李温没选择换追，还是打驯兽，看到飞天，这边没视野，没办法判断李温的位置，直接一个心落。这个身位很近了，直接拿了一个平地刀，吃刀往小角落里拉，找柜子卡皇帝的新衣，出柜切进步，跟李温擦肩而过，心理博弈很强。那这边李温反应过来之后，抬到驯兽的位置，驯兽往中场拉，上木马。这边看到李温飞天船长想松手防偷袭，但是这边松手直接炸击了，偷袭成功。那这里趁机接着追船长，往废墟方向带，远离遗产。驯兽这里等船长带走，可以直接出来补遗产。李温跟吸，前期没考虑机子的位置，到这里看似就剩1台机，但是这台机将会变得很难开。李温飞天压迫船长直接上船，马戏团关键板还在，往马戏团方向拉。李温这个飞就拿捏得很好，卡着刚下船的间隙，船长倒地。李温4刀，水鬼直接预判挂中场进柜。这里驯兽还在抢机子进度，矿工已经躲起来了。和预想一样，李温直接挂中场管机，这里驯兽直接就走了。李温开大，只有驯兽的视野，
直接往小门这里打。可是驯兽已经拉远这个距离，李温没选择深追，因为就算深追的话，小门驯兽倒地没那么快，回头来船长也会被水鬼无伤救。这里开鹰眼看到李温在天上守船长，没有选择找人。那这里的话其实决策失误了，认为中场的机子能开，应该直接往废墟开新机，两边同时修。这里无奈水鬼带的不是新衣，李温飞天导致没法卡半救，只能选择压满了。水鬼还在等待时机，李温都没想到水鬼会在这个柜子里，这里也是打得不严谨，不然驯兽不会半血这么久没摸起来。那这里的话再接着等，这种局面要是我直接去废墟，机子已经开了。擦肩而过，压迫感拉满，这个点直接出柜，直接救人。这里李温也是吸满了，水鬼卡位船长直接开船，监管没着急出刀，飞天砸直接断船长这个船。这里没打到针对刀，身位竟来不及考虑水鬼，只能选择直接用技能推开监管。水鬼持刀打出华心一插，直接拉远身位。这里摸完驯兽发现监管不追，直接管遗产。我这里反应过来，直接拉走。这个点驯兽被吸，水鬼船长互摸状态。我这个位置飞天绝对打我，但是拉到斜车厢已经来不及。这里极限吃刀，这个点打我已经于事无补，只能接着回去管机子。正常互摸，显然没有深追，又回去中场接着管驯兽了。驯兽这边也只能正常溜，决策失误的情况下也是给监管机会了。三人互摸又拖了一波时间。这里吸满准备飞天，这里飞天驯兽直接进柜，这波风险很大。凑巧李温下来没有选择直接开柜，而是预判驯兽出柜出刀。那这边的话，驯兽等滚动好，立马拉开身位防吸，直接滚动拉走。这里的话也是知道问题所在，立马去废墟开新机。水鬼和矿工废墟可修，修机的同时，水鬼的洞能很好的保护矿工。另外，船长和驯兽就是中场抗压，不持刀的前提下吸引监管注意，这个点监管肯定要围绕着机子打。这边过来也是看到水鬼已经打好洞了。直接开修，其实打到这里就是前期决策的失误，常规化监管不管机，生追人。这里监管已经往废墟靠，准备撤退。李温眼看偷袭不到，一个急转弯，接着回中场，接着跑废墟，观察一下监管的位置，扭头，很好很好，看到李温在吸小门牢笼的船长，我和水鬼接着回废墟。船长选择卡一个皇帝的新衣，驯兽在中场接着修机干扰监管注意，这里也是看到监管吸满后直接朝废墟走去。这里开鹰眼已经看到监管走来，还有一段距离。那我们这边再接着抢机子，这边监管马上贴脸，直接转走。看李温动向，判断我们出柜位置，想打一个双刀。时机没把握好，没打到，关键板还在，直接盖板进马戏团。这里船长接着往中场靠，这里没有李温的视野，但是李温也没进马戏团，估计在废墟侧面。这里看到李温从马戏团方向出来，中场扳机，直接拉走，选择追船长，毕竟上挂飞，往小木屋带。这边吸满准备飞天，船长果断开船，不给机会。李温提前落点截船，显然着急了。船长一个完美的开船，不给李温机会。接着回头中场接着管机子，直接拉走，但是身位进了，李温 CP 好了，又要被吸。那这里的话，吸满之后，他还是要往废墟靠。废墟这台机子已经80%多。这里手抖炸了机，不过问题不大，铲子马上好，接着修。开鹰眼看到还有段距离，不怕不怕。这里已经到脸上，果断拉走。看李温动向，这次飞得有点高，恐怕凶多吉少。
落地出柜一个意想不到的双刀，很标准的分头跑。也是直接集满4刀，又送了一个大招。看到船长已经躲好大门，驯兽这里直接拉走。看到李温往中场打，说明矿工和水鬼是安全的。这里先躲一下，李温此刻没有任何人视野，他鹰眼看到在中场上空，直接进地下室摸血。现在除了管机子，已经管不了别的。船长已经往大鱼场贴，此刻废墟的机子进度高达93%，已经管不住了。又是李温视野，直接强开，驯兽已经在小门就位，地下室马上摸满，直接开机。这里监管大概率在中场会直接往小门靠，这个监管肯定会往小门排的。船长直接开大门，驯兽在小门的作用就是盯着李温，目的是让马戏团的队友明确跑哪个门。这里观察一下，其实全员满血这个点大局已定，无非3跑或4跑的局面。就在这边就等待就行了，也是看到监管往这边小门靠了，目的很明确，朝柜子走来，直接排柜子，驯兽出柜，加上新一的移速，一个滚动直接拉到小门板区，这里被吸，果断跑大门。到这个点大门已经开，水鬼已经在马戏团侧面挖好甬道，带着矿工跑大门。这边其实这对局已经结束了，现在就是真4跑的局面。这里吸满，船长直接一个帅气的开船接应。其实这把如果当时李温管机子，第一时间就应该做开心机的准备，不应该为了进度而忽略局内的运营。这一把也不会打到剩4分钟，但凡后续某个环节出错，就是致命的打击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下期再见。